今天没有去给大家去上尾红肠发货啊，今天起晚了，一醒都10点了，我要收拾完到那就得12点。他家只能上午买到这个原厂塑封的，下午就没有了。欠你们的，明天给你们发啊。今天自己来做个饭啊。今天中午炒豇豆角、上尾红肠、辣椒芹这几样，你是不是觉得不能好吃？但是很好吃啊。先把豇豆角8分熟盛出来备用，然后再炒红肠，红肠扒拉的干巴的，然后把这些菜一起倒里就行了。你看我给你们煸个勺，这煸的挺好，可以出锅了。看着好不好吃？是不是很有食欲？万物皆可炒红肠，豇豆角、芹菜、辣椒炒红肠，这菜可下饭了。看。这红肠一炒了，比直接吃好吃。